糕的什么螺？那叫温水螺。温水螺哈。温上螺。温上螺。温上螺啊！刚打了这蛋糕买的哈，这我朋友刚给我送的，看大伙看着啊。我咬了一口就觉得不对哈。太不像话了。吃了一口就觉得不对，这蛋糕怎么还是黑油油的里头呢？全棉花糖，这都全是棉花糖打的哈。太不像话了。去买他的蛋糕一定要注意哈，全这有棉花糖了，看了哈，全部棉花糖哈，整个一个蛋糕，全是棉花。那大伙看着了啊，看好了哈，那全棉花，看着了，看着哈，全棉花，啊，不能买他的文上路了哈，文上路先打文上路和飞仙路拐弯处那了哈，你看着啊，全棉花哈。西镇2路。哎，刚刚的买来送的，我朋友刚刚的送的，我咬了一口觉得不对，那全棉花看着了吧？好，把它发出去。